验目的：一，用2种侦测线圈探测场线圈的磁场变化，比较感应电动式的测量与理论值，以验证法拉第感应定律。目的2，借由侦测线圈在线圈场中心轴上的不同位置所测得的感应电动势，来分析场线圈在相关位置的磁场变化，并配合毕欧沙法定律来验证。1. Pascal EM 6拐11场线圈模组1个，平均半径为 10.3 公分。2. Pascal EM 6拐12和 EM 6拐13侦测线圈各1个。3. GW Instack GDS 2.62示波器1台。4. Inwasha SG 41.5讯号产生器1台。5. 各种接线速条。接下来是仪器安装的部分，这是梯形转接头，将其接至讯号产生器，拿出较短的讯号线，连接梯形转接头另外一端，接至示波器的 CH1， 接着拿出较长的讯号线，将其接在梯形转接头另外一端，连接至场线圈，拿出侦测线圈，将其固定在场线圈的中央。将转接头连接至侦测线圈，连接讯号线，将其接至示波器的 CH2， 完成仪器安装。将电源打开后，暖机15分钟。调整碳 DVI 旋钮至 0.2 毫秒。将 CH1 的 volt 值调至2伏特。将 CH2 的 volt 值调至5毫伏特。第一部分的实验，我们将透过改变讯号产生器产生的频率，它会影响到感应电压的大小。我们把它记录下来。第二步骤是要改变它的中心径，所以我们每移动2公分，记录1次它电动势的改变，再移动2公分，以此类推，我们做5组数据。第3部分的实验，我们要测量它的角度变化，所以我们首先将这个拉钮拉起来，它就可以移动这个的角度。每15度，我们做1次记录。第4部分的实验，我们会改变输入的波形。那我们可以看到示波器上会产生不一样的波形，观察并记录下来就可以了。